海前营就是下营了，海边啊的是下营，烂头港在北边，然后东边就是毛港尾了。它下营的东南边就是毛港尾了，毛港尾铁线堡、铁线桥了，刚刚讲错了。烂头港的东边是铁线桥、铁线桥港。哦，毛港尾港都是清朝末年很重要的港口。这里下营了，前天上帝庙南边这里的湖泊哦，还有生态园区呢。以前还养很多那个乌龟。你看大红港，你看我们烂头港的西边的大红港，烂头港在大红港的东边，叫烂头港，水加土，台语南，烂头港。注音查字查网路是地头港地，烂头港。